娘是最大方的原配，她将我爹养在外面的女儿接回来，好生教养，待若亲子，而我作为她的亲生女儿，却被她仍一旁不闻不问。全京都的人都说她不爱我，说她为了讨好我爹不惜冷落自己的女儿，但只有我知道，她这么做是为我搏出一条生路，没人比我娘更爱我。沈如意是我爹外室生的女儿，那人是他的心上人，但他当年为了攀附我外公的权势，跟我娘成了亲，后来他位高权重，将那位心上人养在了外面，还生了一个女儿。直到他被领回了尚书府，我才知道他竟然只比我小1岁，也就是说，他在跟我娘成亲后，便将那位外室藏了起来。众人都以为我娘会大闹一场，甚至打杀了他们母子，可我娘却让他们大跌眼镜。她直接将那孩子留在了府里，给他找最好的教习嬷嬷，让他学习琴棋书画，所有我这个嫡女拥有的，他都有，而我没有的，似乎他也有。我的待遇从他入府那日起，就变成了第二，有什么上好的布料、金银首饰、书籍孤本，总是先紧着沈如意，而我只能选他剩下的。我也跟我娘闹过，但她说，如意在外面受了那么多苦，当然不能跟你比，你要谦让她。那日，我看着她冲着我得意的挑眉，第一次直观的感觉，是不是我娘不要我了？渐渐的，家里的丫鬟婆子也是惯会见风使舵的，对于沈如意多半是阿谀奉承。到我这儿开始敷衍，我爹对我娘的做法很满意，甚至于他开始光明正大的留宿在外室那边，我娘也不拘着他们，在逢年过节，甚至是那位外室过生辰的时候，都让我爹带着沈如意回去。他对沈如意极尽偏宠，外面对他的赞赏越来越高，他获得了一众贤名，连皇帝都对我娘十分欣赏，竟然赏了他一个诰命夫人的名头。刘妈是看着我长大的，她对我娘的做法十分痛心。怎么说你也是亲生的啊，就算是偏重二小姐，那也不该这么苛责您啊。您瞅瞅，再过几年，您都快把这个嫡小姐的位子让出去了。刘妈，这事儿你跟我说说也就罢了，千万不要传出去了。每每至此，我立马就挡了她的话。我娘绝非池中之物，她曾对我说，这世上不求人人平等，但一定要自爱，自己羽翼丰满，才能翱翔于天下。她心中有丘壑，绝非我爹能左右的。刘妈见我严肃，便不再提，好心侍奉我。刘妈就是在我娘将沈如意接进府里之前，送到我院子里来的。她对我多么忠心，自是不必多提。沈如意对我娘很是敬重，至少表面如此。她常常跟着我娘进宫去陪伴太后，据说太后十分喜欢她，我娘对此十分满意，甚至还求了太后给她相看合适的人家。她说，我们如意虽然是庶女，可自小养在我身边，所有规矩都是按照嫡女来养的，可委屈不得，还请太后多给臣妾留心。太后当即点头，说给她留意。这事没多久，我就遭遇了退婚。镇国公府的大公子梁秋风，他娘跟我娘是手帕交，我们从小一起长大，打小定下的婚约。我看着他冷漠地对着我道，沈云柔，我喜欢如意那样的女子，她温柔之趣，比你这样刻板守规矩的性格让我着迷。我已经跟双姨说过了，反正我们总是要跟沈家成亲的，我准备去求陛下给我和如意赐婚，希望你懂事些。世人对他的评价有很多，少年得志，温润有礼，但没有说他薄情寡义，见异思迁。我实在懒得跟他多废话，于是便道，若只是这件事，我便答应了。你还有什么别的事吗？他对我的反应愣了一下，随后便不满地声讨我，沈云柔，你总是这样，一副事不关己的冷淡脸，你就从未想过我和如意在一起，你当如何？你名声毁了，外面的人谁还敢娶你？那你既知我名声受损，你却依然要做，难道我该对你感恩戴德？我反唇相讥。梁秋风被我说得有些不自在，鉴于我说不通，他便继续，反正此事已定，我与如意的婚事，两家父母都很满意，我父亲择日便会进宫为我请旨，我只希望你到时候不要做不体面的事，放心，我会祝你们百年好合。不在意的笑了笑，梁秋风不自在的离去，我看着他的背影，心里是压不过的沉重。这个时代就是这样，不论男人做错了什么，最后承担责任的总是女人。晚饭过后，沈如意穿着大红色的衣服过来跟我炫耀，姐姐，你看好看吗？爹说我与嫡女同规格出嫁，准许我穿红色呢。我就是有这样的本事，所以人都喜欢我。我看着她洋洋得意的样子，问她，你真的想好嫁给梁秋风了？那是自然，他是要参加今年的秋闱的，到时候他定是最风光的状元郎，而我嫁过去便是状元夫人。姐姐，你也莫要怪我，我和秋风哥哥两情相悦，你不懂情，自然是比不过的。他一边说，还一边向我展示头上的金钗。我看着那熟悉的东西，这是宁贵妃送来的吗？那是自然，我们这门婚事全京都都知道，宁贵妃可是秋风哥哥的姨母，自然要给我贵重的物件充体面了。我笑了，点了点头，如此甚好。沈如意一步一趋地离开了。刘妈气得不行，二小姐真是没有分寸，跟外男如此亲近，还要跟您炫耀，也不知道安的什么心。她安的什么心？我倒是好猜得很，这么多年，她只喜欢跟我比较，凡是我喜欢的她都要得了去，可并不珍惜。我的父母疼爱，
未婚夫的维护和喜欢，他看起来赢得我赢得不是一星半点，可我却看到了别人的心思。我无法忽略宁贵妃送给沈如意那个金钗，按照规制，那可是皇后的配置，她一个贵妃纵使再得宠，也实在跋扈。梁秋风和沈如意在一起，那就是镇国公和尚书府的联姻，陛下如何想的无人知道。可是东宫可还有位真太子呢，皇后能坐视不管吗？况且纵使太子无能，多年来陛下也没有要废除的意思，倒是镇国公府正大光明的想要拥护宁贵妃的儿子。皇帝正值壮年，他能忍吗？梁秋风和沈如意找过我的第二日，镇国公去求陛下赐婚，据说皇帝让镇国公在门外跪了许久，最后他说要问问我的意思，再行赐婚。临近宫前，我爹将我叫到了书房，云柔，这么多年，你不如你妹妹聪慧，一贯一板一眼，镇国公那样的人家，如意过去是能做主母的，你却未必立得起来。为人父，自然希望自己的子女都能被重视，即便你是我的女儿，若是秋风不肯为你撑腰，你也要举步维艰，所以爹希望你快乐。若是陛下问起，你便成全了他们罢。我爹一副为我着想的样子，让我差点落泪，我立马感动的眼眶子都红了。爹，你放心，我肯定会成全如意的，她是我的妹妹，也是我的家人，我怎会不成全她呢？随着话落，我爹立马抱住了我，说来惭愧，这么多年，他多半宠着沈如意，对我很少有如此亲昵的举动，这么短暂的父爱，还真是让我受宠若惊，有那么一刻的呆愣，倒不是演的。我在我爹殷切的期盼中去了宫里，皇帝坐在上位，一直让我跪着，不肯让我起来，是他打量我的视线却没有消失。过了好一会儿，他才继续道，抬起头来看着朕。我有些颤抖地抬起了头，皇帝似乎笑了下，听闻沈家大小姐长得极美，看起来倒不像外界传的那般不如你妹妹，多谢陛下。我恭顺地跪在下方，皇帝打量我许久，你当真愿意将婚事让给你妹妹？我听闻你心悦镇国公大公子许久了，若你不同意，朕也可以为你做主。我直接磕了下去，求陛下成全我妹妹和沈家大公子吧。你是一个嫡女，当真容忍得了被一个庶女抢了位分，甚至连夫婿都给了别人？陛下，臣女一生学的都是温婉贤淑，既然他们二人心意相通，臣女必是不忍破坏的。说完我又叩首，这次皇帝没再犹豫，只是说，朕给过你机会了，到时候可别说朕坏了你的姻缘。臣女谢过陛下。皇帝亲自赐婚沈如意和梁秋风，成了京都一大乐事。我这个沈家大小姐虽没有被退婚，却也坏了名声。我娘难得来看了我一次，你妹妹的婚事在即，你莫要惹事。中规中矩的交代，看不出一点感情。我乖巧的点头。不多时，我爹也来了，见到我娘，他倒是难得有了几分温情，握着我娘的手说，你能这么待如意，为夫感到十分的欣慰。我娘点点头，带着我爹头也不回的离开了。沈如意带着贵妃赏的贵重首饰来见我，眼里是满满的得意。沈云柔，你一向自视高于我，可是你看看，你的母亲，你的未婚夫，还有你梁家少夫人的位置都是我的。我喝了口茶，看着洋洋得意的沈如意，妹妹应该谢谢我，若我自视过高，便不会在陛下问我时成全你。那你和梁大公子再相爱，也抗不过圣旨。怎么，妹妹是觉得你们那见不得台面的私通可以大过陛下去？沈如意在我这吃了瘪，恼羞成怒。那又如何？秋风是我的，而你即使再喜欢他，也得不到他，那就祝你们白头偕老吧。我笑了一下，沈如意跺脚离开。刘妈看了看我，小心地问我，小姐，您真不伤心啊？伤什么心？好不容易退了婚。刘妈不懂，可她看我真的没有半点伤心的模样，还是没再问什么。不知道，这么多年，每次我跟梁秋风相处，实在难受，但我又不得不表现出心悦他的模样，否则沈如意不来抢了，我怎么正大光明的成婚呢？但是我没高兴几日，沈如意成婚的日子刚定下来，皇帝的圣旨又到了，他直接将我赐给太子做太子妃。这下子我的脸色不好看了。镇国公和尚书府联姻，站的可是贵妃一党。多年来，皇后带的太子一向示弱，贵妃家族势力庞大，太子病病恹恹的，皇帝舍不得废了他，很多人都等着熬死了他，让贵妃的儿子名正言顺的继太子位。只是这么多年，太子虽然病弱，依然活得好好的。背地里他们不是没有试探太子是不是装的，但是贵妃势力那么大，依然判定不了他是装病，想来病症是真的。就在这样紧张的拉扯中，皇帝将我赐给太子做正妃。我爹当然如坐针毡了。我向来不受宠，可我到底是嫡女，我爹再怎么拥护贵妃一党，但太子还没死呢，皇帝还健在，他们谁敢不奉旨啊？最让人头疼的是，皇帝显然是故意的，他将我们的婚事定在了同一天，嫁给的是太子做正妃，镇国公府背靠贵妃，也是不能抢了我的风头的。我所有的嫁妆规格都要比沈如意高出许多，连带着太后和皇帝都赏了我很多东西。我爹的脸皱在一起，问我，那日陛下见你，你可是说了你心悦太子？从未。我肯定的摇头。沈如意忍不住了，当着我爹娘的面数落我，若不是你让陛下有了想法，如何能嫁给太子？果然他说完，
我爹面色十分不好，陛下的决定岂是你敢妄议的？沈如意收住了嘴，我没说话，直直地看着我爹，毫无畏惧。爹，在您眼里，我还是您的女儿吗？如意是沈家的女儿，难道我不是吗？我从小到大的未婚夫，说让就让，为了沈家，我可以做。我甚至对陛下说，他们是两情相悦，您在明知道陛下赐婚会毁了我的声誉的情况下，还是让我成全，我也义不容辞。可是陛下给我和太子赐婚，与我有什么关系？我只是一个官员家的女儿，与太子都未怎么见过面，陛下赐婚，您都没有办法，难道我可以改变吗？或许是陛下都觉得你们毁了我的名声不好看，给我补了一桩婚事呢？难道您觉得陛下不给我赐婚，我还能嫁得出去吗？我爹被我问得哑口无言，因着这么多年，我都一直是温柔体贴的角色，让我让什么我就让，从来不争不抢。他看着要哭出来的我，倒是有了几分愧疚。沈如意还想说什么，被我娘拉住，摇了摇头。我娘到底有主母风范，既然陛下让你去当太子府的人，你可要好生的伺候太子，不要丢了沈家的脸面。我和你爹该给你准备的东西，一样都不会少，只是你想要依靠沈家，也不要妄想，那就有劳母亲了。我对他敷衍的行了礼，随后又道，要是没什么事，女儿就先告退了。我走得很是急切，也没顾得上众人是什么反应，但是我听到我爹说了一句，他到底是你亲生的，你得多看顾一些，这些年确实委屈了他。自嘲地勾了勾唇，我知道我爹此时定是充满了愧疚，但是我也是真的委屈了。这么多年，无论出于什么原因，我谦让沈如意的太多了，以后我是一点都不会让的。成婚之前，我和沈如意是不能见未婚夫的，但也不知道是不是梁秋风和他太抵不过思念了，我竟然在后院见到了梁秋风。他看到我就问，你为了压如意一头，竟然嫁给太子，我没想到你竟然这么虚荣的人，大公子冤枉人也要有证据，嫁给太子这样的事，岂是我一个女子能决定的？还是大公子觉得陛下是什么人都能左右的？慎言。梁秋风被我的言论吓到了，他再怎么样也不敢妄议皇帝，如今他可没有功名在身。他悻悻地离开，走之前还在说，你会为你的选择付出代价的。我的选择？我冷笑出声，我从来都没得选，京都波谲云诡，从来都不是我能掌控的，我只是做了顺势而为罢了。出嫁那日，天气不怎么好，我娘忙着安抚沈如意，怕她嫁过去受了什么委屈，我这边倒也不寒碜。皇后提前换了贴身嬷嬷来安我的心，我娘在我临出门前也是来看我的，我猜想大概是怕皇后怪罪吧。门外太子骑在马上，倒是给了我尊严，没有一顶轿子把我接进宫去。刘妈跟我说，太子看起来是个好相处的，我不置可否地笑了笑，皇家的人哪有好相处的呢？我先出的门，毕竟我是嫡女，还嫁给太子，长幼尊卑，沈如意必定不敢抢了我的风头。我的嫁妆实在亮眼，等到沈如意出嫁的时候，完全不够看。我回门那日，听闻当时沈如意的亲娘还来找我爹闹了呢，那是第一次，我爹没给她面子，说这么多年太宠着她了，让她做出如此不知分寸的事。本来说好，沈如意成亲之后要将她接回沈府的，也因为那件事不了了之了。当然这都是后话，我一路跟着太子去了东宫，服侍的人倒是极为客气，让一向胜券在握的我都变得极为警惕。太子一直在前面应酬，而我等在后宫。这一次出嫁，皇后特意让我把顺手的人带着，所以刘妈一路跟着我。刘妈给我找了些吃食，太子一时半会儿估计回不来，太子妃还是要垫垫肚子。如今我位分长了，她也改了口。我看着这个陪着我多年的嬷嬷，心里是暖的。她虽然不是最聪明的，但绝对是最爱我的。太子是后半夜才回来的。东宫的门除了皇后留下来的嬷嬷丫鬟，没人敢闹我们的洞房。她磕磕绊绊地进来，听起来身子骨便不大好。我刚想自己掀了盖头去扶她，就听她说，这掀盖头可是大事，姑要亲自来。直到那杆秤挑起了我的盖头，我才真正看到了我那夫君。他面容如玉，倒不似病人。我看着他没出声。他说，姑跟太子妃想象的不一样，倒是让太子妃失望了。一句话拉回了我的神智，我连忙要告罪，却被他抱了个满怀。姑从未想过沈家竟是还有个如此标致的人。那日你同父皇退亲的时候，我就在御书房的屏风后面，后来才跟父皇求了你。姑也喜欢太子妃，莫要辜负了姑。她的手臂脉搏强劲，哪里是有病的模样。我在她怀里乖巧点头，随后她带着我喝了喝酒，一事以你。因着我和太子的婚事，沈如意和梁秋风那边的宴席实在不好看，女眷那边还多些，男子都去了宫里给我和太子庆贺了。沈如意算计多年的十里红妆成了一场大笑话，而更有意思的还在后头。听说梁秋风可不是什么安分的人，早在成亲之前便有了通房丫鬟，甚至在外面还有个。跟沈如意成亲当天，外室那个和通房丫鬟直接抬成了姨娘，她实现了左拥右抱。但是沈如意可就没那么舒坦了，当天晚上跟梁秋风大闹了一场，但梁秋风可能还是顾及是皇帝赐婚，当天晚上没敢去沈如意房里，等到第二日一早便去了那个温柔解意的姨娘那儿了。沈如意不论是成亲还是在梁家，
都成了彻头彻尾的笑话。我听着他们在我耳边念叨这些琐事，也没觉得打扰，索性也没让人罚他们，只是去给皇后请安的时候，恰巧贵妃也在。她瞧着我，不轻不重地说，到底是沈家的嫡女，即便是被冷待，教养还是在的，只是秋风是没这个福分喽。我笑着回了句，娘娘说的是，皇后倒是会4两拨千斤，说给沈如意和梁秋风送对儿如意，天天喜气，也是应了沈如意的名字。贵妃没去，但是回去了。回门那日，我和太子是厚道的，我爹我娘带着沈如意和梁秋风等在门口接驾。如今我倒是身份尊贵，连我爹娘见了我都要行礼。梁秋风见到我的时候，眼里闪过一丝意味不明的情绪，我直接当作没瞧见，只有太子玩笑地问了句，大公子怎么不给姑的太子妃行礼啊？他虽然是玩笑的语气，可到底是储君，那气场实在是强，纵使没把太子放在眼里的梁秋风，也赶紧过来赔礼。太子大度，说我们可以一起吃饭。其实我跟他相处这几日，才发现这人心思极深，但凡他客气的时候，应该都是在打坏主意。我心里暗叹了一句，梁秋风和沈如意要倒大霉了。果不其然，太子刚坐下便发功了。听闻镇国公府稀奇玩意奇多，姑自幼体弱，也是很少见，不知道大公子能给姑送几个吗？当然了，太子殿下喜欢，那是镇国公府的荣幸了，只是不知殿下想要什么。听闻不久前国公府得了一匹汗血宝马，姑想要来试试。果然，他话落，我看到梁秋风的脸都变了。那匹马我当然知道，是给贵妃儿子三皇子准备的，但是目前还没有相当的理由送出去。怀疑他要马其实并非真的那么想要，只是在给梁秋风和三皇子搞分裂。果然，太子见他不说话，又继续问，难道这匹马不方便给姑？当然不是，等回去我就让人给殿下送去。梁秋风咬牙切齿，太子却好似没看到，点头应了一下，开始给我夹菜。这尚书府的饭菜一定很合太子妃口味，今日姑也尝尝。他平时吃的不多，姑瞧着都心疼，不会是在尚书府吃不好吧？收拾完，梁秋风又开始挤兑我爹，我连忙吃饭，主打一个不参与。我爹立马陪笑，说如果我有贴心的厨子，可以让我带回去。我微微抬眼去看我娘，发现她扫了我一眼，一直没说话。我爹倒是对她看起来好了不少，甚至给她加了菜，但她只是象征性的咬了一口，便放在了一边。沈如意一直没吭声，她这几日想来过得不舒服。等到我和沈如意跟着我娘去后院的时候，我听见沈如意跟我娘抱怨，娘，您不是说会让娘家给秋风助力吗？可是成亲当天，娘家说没有看到您的诚意，都冷待我了。娘听她抱怨，只喝茶，娘该有的体面都给你了，可是我的娘家可是将军府，那边的兵权不是那么轻松给到我，娘家也得有诚意。况且你现在不是看到了吗？云柔嫁给了太子，那我们更不能轻举妄动了。要是让陛下给我们定个什么结党营私的罪名，别说你爹的帽子，就是镇国公府挣来的功勋也未必扛得住。为娘别的不想跟你多说，想来你也想得明白，只是希望你耐着点性子，再等等。说完，他又看我，你先坐吧，如今你已是东宫太子妃，我没什么可叮嘱你的。接着他又跟沈如意说话，你要想开些，男人3妻4妾是正常的，不过怎么闹腾，你也是正妻，梁家的一切未来都要你说了算的，2个姨娘算什么？你这婚事可是陛下赐的，他们再闹腾，还敢闹到陛下那里去吗？我娘似乎说的句句有理，可是每一句都让沈如意忍气吞声。沈如意到底是被他娇惯长大的，脱口而出，可是娘，忍要忍到什么时候？难道要像您一样不受宠爱，我爹日日惦记别人吗？说完他突然住了嘴，他口里这个别人可是他自己的亲娘，他安分了。我娘似乎也不介意他的冒犯，你爹这辈子钱什么的都不短我的，我还自己开了很多铺子，唯一的爱好就是喜欢你娘。当初我若是知道他有这么一个心上人，我会直接成全他，只是事已至此，我便也只能让你爹将你娘接回来了。可是你也得懂得，当初你这婚事，你娘跑出来闹，卷了你爹的面子，如今这风口浪尖的，你娘或许还要委屈些时日的。沈如意点点头，此时不怨我爹，我娘确实有些欠妥当了。说完，她好似开悟了一般，又问我，太子殿下一向身子不好，想必洞房花烛，可是姐姐尽力了。我看着他一副幸灾乐祸的样子，突然笑了笑，殿下确实是斯文人。说完这话，我心里实在心虚，身子后腰隐隐作痛。那人如狼似虎，好没节制。好在他皇宫一向存在感不高，所以我也免了很多礼节。我瞧着沈如意面色不好，心里说了句活该。我回宫后不久，便被诊断出有孕。太子对我说，今日之后要辛苦太子妃了，往后事事都要小心了。我当然知道他指的是什么了。太子若是死了，三皇子很容易让皇帝立为储君，可是现在太子妃怀孕了，皇帝还身体康健得很，如果孩子长大了呢，很难不继位。贵妃一党等了这么久，怎么会不急呢？但是我明显感觉到了最近他们的内部不和，一切源于太子那天漫不经心的跟梁秋风要汗血宝马的事。贵妃久居深宫，她处处谋划算计，
早就不信任人心了。梁秋风或许是无奈之举，但他却不得不思考，如果郑国公临阵倒戈怎么办？偏偏皇帝这时候却好似对梁家上了心，说他给太子送的这匹马，竟然让太子看起来有好转之势。也恰逢我怀孕，当真是祥瑞。他给梁秋风赏赐了100两黄金，以表皇恩浩荡。郑国公府和贵妃这边的信任再一次受到了考验。此时我再蠢也知道了，皇帝一直忌惮贵妃一脉，但他羽翼未丰，所以为了保全太子，只能冷落皇后，让太子装病。他借着沈如意和我的婚事，直接分裂了贵妃和郑国公的关系。宠妃虽好，但是贵妃更想当太后。我不知道我娘在这场皇权之争中扮演了什么角色，但是我总觉得其中有我娘的手笔。我娘出自将军府，她一直说要将将军府的调遣兵符给沈如意，将她宠得跟眼珠子似的，弱化了我的存在。也正因为这样，也让郑国公府误以为沈如意才是最得宠的。沈如意也想要那枚兵符，我想皇帝也想要，只是他们一直不知道我娘将它放在了何处，只有我知道。我成亲的时候，我娘说给我添了一个嫁妆，是为了表明尚书府不肯苛待我，那是一支金钗，做工可没有沈如意的精细，所以没人留意。我大舅当年战死，二舅已经失去了双腿，但是不论哪方势力都没有得到这个兵符，所以他们将所有的目标都对准了我娘，连我爹求娶她也是为了这个。我一直知道她这些年过得艰难，所以从不敢跟她太过亲近。刘妈曾跟我说，当初她怀我的时候差点流产，后来养我时也处处对我表现不喜，反倒是对着沈如意处处宠爱，早早接了回来。打那之后我便安全了许多。她的隐忍我怎会不知呢？兵符我是不敢轻易露出来的。我不知道太子是什么打算，即使现在他看起来对我不错，可是谁知道这是不是为了诓骗兵符做的局呢？太子这些日子回来的都晚，我看他的幕僚有时候都住在东宫，皇帝的几个肱骨大臣也都进进出出地。难得的是，三皇子和宁贵妃那边却安分得很，但他一直没有跟我提我大舅和我娘这边的事，我也不清楚他到底有没有要行动的意思。我肚子越发大了起来。我娘托人给我送来了上好的人参，那人是以皇商的名义进宫送贺礼的，可我知道这背后肯定是我娘安排的。她最近不在京都，听说铺子开通了商贸，她跟着随行去了。难得的是，我爹居然也同意了。可这件事是太子跟我说的，我瞬时警觉了起来。这个时候支走了我娘，她当真是去做生意的，还是被人挟持了？我不敢想，但我更不敢表露出对我娘的担忧，因为在整个京都人的眼里，我娘和我都是形同陌路，她的眼里只有沈如意。我的肚子开始大了起来。这时候宁贵妃突然带了些东西来看我，和如意到底是姐妹，她怀孕后可是惦记着你呢，特意让我带着她进宫来看你。我点头感谢，但我知道宁贵妃的东西可不是那么好吃的。果然她坐了一会儿就说不舒服要回去，让沈如意留下来陪我。沈如意一副亲昵的样子坐在我的身边，有些不好意思的笑了笑。姐姐怀孕倒是难受的紧，不像妹妹我竟然什么事都没有，连秋风哥哥都说我是好生养的。我看着提梁秋风还暗自得意的沈如意，没有接话。这么多年她被家里娇惯着，皮肤都比我看着白皙，可是她也是个不折不扣的草包，出门都要带着懂些诗词歌赋的人来帮她作假。我平静地问她，听闻梁大公子现在有个得宠的姨娘，妹妹在那边还好吗？果然我话落，她脸色一白。梁秋风的消息我当然知晓，她那个姨娘比沈如意早早地怀上了孩子。沈如意极度的发疯，差点亲手了结了那个孩子，当时闹得很凶。沈如意跑回家住了一段时间，由于这段时间我娘不在，便将沈如意的娘顺理成章地接回了府里。娘这段时间在京都也是个笑话，我爹趁着我娘不在，将那个姨娘升成了平妻，让她掌管后宅。沈如意回去这段日子，梁秋风被宁贵妃敲打过了，他们不可能没有尚书府的支持，没办法，他不得不低声下气地将沈如意接了回来，并好好地宠了沈如意一段日子，直到她怀上了孕。梁家老太太以保护孩子为由，将梁秋风打发走了。沈如意和梁秋风貌合神离的事不难传出风声，随便一打听都知道。沈如意怀孕后，梁秋风就将那姨娘抬成了平妻，说是让沈如意安心养胎。安的什么心？有些人不难看出，沈如意不聪明，不代表我爹不会。他知道梁秋风之间已经有了裂痕，但是这样最好，因为这给了宁贵人拿捏梁家的机会。他让人将沈如意接进了宫里养胎，毕竟是梁家的嫡子，梁秋风于情于理都得安分3分。可是沈如意就没那么好过了。宁贵妃将她接进宫是为了接近我。我从怀孕后被皇帝以及太子保护得密不透风，宁贵妃当然急了。我瞧着沈如意有些疲惫的模样说道，爹有什么打算我不知道，可是与虎谋皮定会被反噬的。沈如意不乐意地看着我，你以为谁都跟你一样不受宠，你也就比我占了一个大夫人生的优势，不还是过得不如我这个庶女，所以你有什么资格来教训我？说着她好似激动地过来，等我身边的宫女要来扶我的时候，我已经被她推倒了。血流下来的时候，沈如意僵了一下，她无措地开口，不是我
我不是故意的，我没想到碰一下就流血，我也肚子疼。沈云柔也推我了。说完，她直接躺在了地上。这时我才发现，除了太医，匆匆而来的还有皇帝和宁贵妃。皇帝大怒，将今日没伺候好的都给我发配。至于梁少夫人，你得等太子妃肚子里的孩子没事，才能洗脱嫌疑。可这说到底也是梁家的孩子，所以就先留在宫里诊治吧。我察觉着宁贵妃面色一僵，想要将沈如意带到自己宫里去，被皇帝拒绝了，给她指了个最近的偏殿。看起来好像是在为她着想，实际上更像是将沈如意求了起来。宁贵妃立马起身告辞，说自己不舒服，要回宫歇息。皇帝疲倦的点头，等他走后，眼里的寒意一闪而过。太医给我开了安胎药，让我将养。折腾到后半夜，我才知道沈如意也差点流产。她为了给自己洗脱嫌疑，对自己还真是很利。宫里已经是暗潮涌动，太子在我没事之后匆匆就离开了。不多时，皇后就来了我这里，而外面我不用听也知道，已经开始戒严，整个东宫围得像铁桶一样。皇帝身边的公公特意回来跟我们说，今日皇宫有地方走水，您二位定要多加小心。天刚亮的时候，厮杀声响起，火光冲天。我身边的宫女对我说，皇后娘娘，太子妃，这里有个密道，是太子特意交给奴婢的，一旦有人侵入，我要立刻带你们离开。我看着这个宫女，总是记不起她调皮的模样，她原来也可以有这么冷峻的样子。你是皇家的暗卫？我发问，但是她没有回应，一直催促着我离开。可是这时候，皇后娘娘却拒绝了，她扯下了自己的凤冠，扎了一个素净的头发。我的儿子，我的丈夫都在拼杀，我怎么能退呢？如云，母后知道你有更重要的事要做，你放心，若是他们能攻进来，最后一个护着你离开的就是母后。说完，他将我推下了密道，并且直接封死了出口。我刚要大喊，就被那个宫女捂住了嘴巴。太子妃，您不要辜负皇后娘娘的心意。我流着泪跟着宫女往外走。此时我真的有些恨自己的怀疑，不论是太子还是皇后，都没有问过我兵符的事，这种决一死战的时候都没有提。我抹了一把眼泪，深一步浅一步的往前走。我的头上一直戴着那枚金钗，我想我心里已经有了正确的选择了。这条路走得十分漫长，但是我不敢停，我怕太子和皇后都等不到我回来。所幸看到出口的那一刻，我有了希望。原来东宫密道通向竟然是城北大营，而大营对面站着的是已经穿好战甲坐在木轮椅上的我二舅。看到我时，他眼眶都红了。你娘说让我在这等你，可我左等右等，你都不来。京都已经烧了一夜，二舅真怕见不到你。我看着一向刚毅的二舅，红了眼眶，泣不成声，拿出那把金钗对着他说道，二舅，你救救他们，救救他们。他们是谁？不言而喻。金钗的暗格里半刻兵符出现的时候，我二舅心里一松，拿出手里那半块，合成了一道兵符。随后他大喊，京都有难，太子妃被逼出逃，请诸位随我一起清君侧。一呼百应，城门在大军到达时就被打开了，他们里面也有内应。我看到了皇帝见过的一个肱骨大臣，他老态龙钟的模样，却坚定不移地开了门。我突然眼眶一酸，原来这就是国难之下的风骨。我因为有孕在身，一直跟在大军后面的马车里，前面势如破竹，也因将军府多年刚正不阿的军规，百姓们并不抵触。而我二舅的这个军队粮草精良，兵力十分强悍，我有些不解。我二舅身边一个随行的人对我道，还是多亏了大小姐，她说去经商，为我们送来了粮草和银两，而她则在外面救济江南水患的百姓们。这一路上，您和太子的名声实在是好啊，原来是我娘啊。我低下头，眼泪还是不自觉地落了下来。这么多年，我都没有好好的叫过她一声娘。下午的时候，夕阳正好，皇宫已经被清理的差不多了，宁贵妃和三皇子已经伏法，三皇子身受重伤，活不下去了。我到的时候，他正在吐血。太子过来蒙住我的眼睛，别看，你为什么不早就让我把兵符给你？太子搂着我，叹了口气，皇权夺位本就无关乎女子，你又是我的妻，我哪里舍得你为我奔波，只是还是棋差一招，最后要我的太子妃来救我才行。我打了他一拳，就听到一旁扑哧一笑，是皇后。我看到她和皇帝相互搀扶，都是伤的样子，弱弱的叫了声母后。怎么样？母后没吹牛逼，当年要不是嫁给你父皇，你母后我也得是个女将军。这时候我才看到皇上握住皇后的手，这些年你受委屈了。嗨，是挺委屈的，不然你就考虑把皇位给了孩子算了，你这皇宫大院我是待够了。皇帝没说话，我在一旁都觉得皇后这句话有些不妥，紧张的去看皇帝的反应。谁知道他从怀里摸出了块玉玺，直接扔给了太子。天子，朕可就给你了啊。说完，他和皇后相互搀扶着离开了。太子继位后，先允许了我母亲跟我爹和李，随后发落了沈家，将他们发放岭北。至于贵妃和梁家，直接诛了9族。沈如意临死之前嚷嚷着要见我，她大喊大叫，明明你娘把我宠得跟眼珠子似的，为什么最后她还是向着你？这不对，有什么不对？我笑了，
继续道，他若不偏宠你，梁家造反一同去死的，不就是我了吗？从一开始他就不同意我和梁秋风这门婚事，不然怎么会让你们私通呢？我杀了你们。沈如意彻底疯魔了，我却满意的笑了。此时的我娘应该找到了她说过的自由吧？我一直以为我娘不爱我，直到8岁那年，我听她说，她来自未来，她在她的世界还是个小姑娘，从未当过娘，可她也想要自己的女儿有个好结局，于是她费尽心力，用尽毕生所学，努力经营，终于为我谋算了一条出路。我不知道她什么时候会回到自己的世界，但我知道她永远爱我。全文完。